爱的市理事长以及今天在座所有的贵宾，大家午安。午安。我是社民区东光国小校长于行科。今天呢，抱着一个非常敬佩也非常感恩的心来到会场，主要是要给我们慈理事长以及中华文化生活学会一个大大的支持。其实在几次与慈理事长的交谈当中，对于他这样子一个为文化为传承而努力的心意，深深的感佩他。其实我个人呢，在学校里面服务已经将近30年了。那在这30年当中，我们深深的为教育的传承以及品德教育的落实呢，感到有一些忧心。因为目前不管是在学校的校园内，或者是大社会的环境里，都发现有很多价值观的冲突，而解决这个现况的最主要的一个核心价值，我想只有从中华文化去落实推动，才有可能翻转。大家说对吗？对。我记得南宋文天祥烈士，他的遗书上面曾经说过一句话，他说我们 他有提到说，我们要怎样呢，才能够让这个仁义之心呢，把它在我们的人生当中呢留下最有意义的价值。那时候他的那句话深深的影响了我，因为其实仁智义悌才是我们做人做事最基本的道理，唯其义尽方能仁智。我们在各行各业当中，我们在教育里，我们能不能做到义尽？我们把我们该做的正义把它做到了之后，仁德自然会落实在我们每个人的心中。所以今天学校东光国小会这样大力的支持学会的推动，学会的一个教育的资源，我想这是我应该做的义务，也希望说在校园里面有更多的善心人士，有更多的家长来支持我们。其实从慈理事长的身上，我看到的是一份傻瓜的精神。记得在日本有位木村爷爷，他为了要种苹果，他呢写下了一本书，叫《一人一生至少做一次傻瓜》。其实慈理事长他的这一份傻瓜，他是一个非常非常的用心，而且非常非常义无反顾的，愿意为他的理念，愿意为他的这个推动中华文化的那份执着呢。而努力下去，所以那份折善固执的心将会不断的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流动。我也希望未来我们学校教育能够像慈理事长这样子，我们把中华文化固有的四维八德礼义廉耻都能够透过《弟子规》的教育，让他成为一个真正的人，让我们的孩子进到校园里面可以朗朗的读诵《弟子规》，让我们的孩子在生活当中可以呢落实的实践《弟子规》，每个人。